大家好，给全世界使用中文（括弧汉语）的朋友们，请安问好了啊！今天5月2号啊，抱歉，上午我给说成5月3号了。现在经常的迷了迷瞪，晕晕乎乎啊。这个好几天没出去遛狗了，因为前几天一直下雨，包括今天一早啊，到上午还在下，到中午的时候不下了。这吃完了午饭啊，我们出去遛了。这一下啊，溜了3个小时，平常我就半个小时、一个小时、俩小时啊，俩多小时，3个小时的时候真不多。我们家这狗今天也特别兴奋，哎呦，撒欢儿啊，高兴啊。今天是西班牙的母亲节啊，这个我这儿子还真懂事儿了啊，他跟他女朋友啊。是一个当地的西班牙白人啊，白人姑娘，他们俩这个，有一段时间了，之前就已经提前就给我爱人准备礼物了啊。这个昨天啊，把礼物给了我爱人，提前一天啊。这孩子大了哈，还真是挺好的，挺懂事儿的。那个，不错不错啊。然后再过一周啊，可能是5月的第2个星期的星期日，是中国的母亲节啊。到时候我得对我妈这个表达表达，我妈都87周岁了啊，这个我看这个这就是大概今天吧，我看郝海东上了那个谁的节目了，那个谁来着，路德是吧？他说他住哪儿了是吧？我去年就知道他住哪儿，因为那个他一弄那个郭文贵那个新中国联邦吧，然后他帮他一宣读那个。后来我的一个朋友说，我跟郝海东就住在一块儿。原来我跟他住一个小区，告诉我哪个小区了，但是我做节目时候没给人家说。啊，今天是郝海东自己说出来了，我估计他那房子卖了，处理完了是吧？没有后顾之忧了啊。这具体的不知道，反正他自己说的啊。然后我再说，就不算给人家泄露，是不是啊？这个他住在王府花园别墅。王府花园别墅在哪儿啊？在昌平区北七家镇，叫王府街7号啊，邮编是102209。他们那个房子大概01年左右建的，现在的均价在35000左右。这个我不知道他那一套房有多大啊，反正300平肯定有吧？啊，不知道啊。这个要300平的话，35000左右，1000万吧，是吧？怎么也得1000万上下一套别墅，它是五环外了，北五环外啊，没到北六环呢。他们那个地儿啊，我原来经常经过那个地儿，我原来住回龙观，然后呢，我妈和我二姐在那个小汤山儿，北京太阳城住了将近3年左右，那会儿我经常去看我妈，然后就经过他们那儿，就北七间儿。平西府过去吴三桂，平西王府为什么叫王府花园啊？是吧？这个平西府还有个村儿吧，叫平西府，属于北七家镇。昌平有北七家、南七家啊。说来也巧啊，那个小区，我还认识3个人，郝海东我不认识啊，我认识他以外的3个人，有一个叫李有成的。李有成呢，今年有，我想想，李有成应该有70左右啊，70多应该，70多了。他老家是门头沟的，这个年轻的时候呢，赶过大车，后来也当过兵，是坦克兵。他原来就住在这个王府花园，王府花园里应该有独栋别墅，大概130栋啊，他是独栋的吧，130套也行。然后呢，这个。但是还有600多户，还有640多户是公寓房，就是普通的楼房。然后，当年在那个小区里边搞这业主维权的，就是李有成啊，原来是门头沟赶大车的，后来是当兵，在那个是装甲兵吧，坦克兵。然后他比较有名儿，在这小区里也搞得动静挺大的。后来他搬走了，搬到了太平家园。也在昌平，也在这个昌平南边这一带，北七家再往南，不到了天通苑吗？
天通苑有个村叫太平庄啊，叫太平庄的很多，海淀、北三环还有北太平庄。李有成呢，到了太平庄，应该算回迁房吧，然后叫太平家园。他在那儿又搞业主委员会，他也跟我一样，我们都是比较对权力啊、对公平啊比较追求。我不也搞过业委会吗？就是那会儿跟他认识的，然后他搞的应该是动静比较大，他还曾经发起过万人签名，那个要求拓宽这个，从这个北七间啊，从这个天通苑呀、丽水桥啊进城的这条路，叫立汤路吧，还是叫安利路啊？啊，先是小汤山到丽水桥叫立汤路，然后丽水桥到安定门叫安利路，就是北边这条大动脉，那个路窄，经常堵车。他发起万人签名，在小区里也跟开发商发生了比较激烈的冲突。后来开发商雇了两三个人吧，好像是黑龙江佳木斯的，然后有一天突然袭击他，给他两斧子吧，啊，他仗着身体好，身大力不亏，又当过兵，玩命跑，捡了一条命。后来这个砍他两斧子的这个人被抓了，一个偶然的机会，警察抓别人，那个人害怕之后就跳楼，可能是二楼三楼吧，跳下来之后把脚崴了还是骨折了，被警察抓了，然后一审出这事儿来了。实际上警察不是抓那个人去了。然后这个李有成，哎，这个他家我去过啊，我去过他家，他那会儿已经搬到太平家园了，住的啊他家里啊。那次我去他家，有他还有他闺女啊在。后来一个偶然的机会，我又认识他儿子，他儿子在，我不住过望京吗？他儿子在我们望京那儿，望京国际商业中心开过一个云南风味的餐馆，哎，当然后来还做别的生意啊，跟他儿子啊，在某种机缘巧合之下又认识他儿子了，啊，认识他儿子的时候，我不知道他是李有成的儿子，但是一聊，哎，后来我就觉得好像有点那什么啊，有点巧，眼熟，后来我说李有成。啊，我提李有成了，他说那是我父亲，所以很巧嘛，很巧啊。这个还有一个这个杜总，姓杜的一个老总啊，在北京做投资生意的，就是这个，他是住别墅的，李有成他们家应该是住公寓，在这个王府花园别墅，叫王府花园别墅，它里边也可以叫正式名称，那小区叫王府花园。里边有别墅也有公寓楼啊，然后那个姓杜的那老板杜总也是住在里边一个别墅里。这个不过他对李有成他们这些特别有钱的人不在乎什么物业费高啊低啊，什么这个业主维权啊，他们不在乎，所以他们对李有成的态度看法跟我就不一样，他们不认为，好像或者说他们想啊，白天比如动脑筋互相算计挣钱做买卖尔虞我诈勾心斗角，可能晚上回到小区就想踏踏实实吃口饭睡个觉，所以再有人搞维权呀什么又签名吧又折腾吧，他们不愿意。就像当年我在望京搞的时候，还有人说你别再折腾了，你再折腾我就搬走，好像是我折腾是吧，这个怎么说呢是吧，我们搞的是维权，没有人侵权我会维权吗？我吃饱了撑的，对吧？所以有的时候吧，这每个人的立场啊观点呀、啊、看你的屁股坐在哪条板凳上，所以这观点立场都不一样。反正郝海东他自己说的啊，这是，所以我这么聊这么两句啊。那个小区我还认识一个去过他的别墅，那个别墅不是他的，是他租的啊、就是有一种东西说叫什么酵素是吧，就前两年流行，不知道还流行不流行了，说那个东西人吃了好，哎，是一个重庆的大姐吧，她可能离婚了，带着她的儿子在这边租一栋别墅，然后那个做这个酵素生意啊。我有个同学在她那儿订购她的产品，说你也来吧，说弄点儿。后来我去了吧，没要她那酵素，我要的是什么，说是什么什么什么比较好的白薯还是土豆啊，反正要了点儿啊，那都也是
出国前的事儿了，五六年前的事儿了啊。去过那小区，其实那小区你再一看还是挺破败的，就是你看，即便是一栋一栋的别墅，其实那个建筑质量、那房屋的状态其实挺差的。就是中国吧，可能还有个原因，北京比较脏，北京土大，风沙大，是吧？加上雾霾，加上沙尘暴，加上物业管理它不到位，加上人的素质，加上这个，比如说这个规划时候设计的，包括停车位各方面，那个小区倒停车倒没问题，挺宽的，但是还是感觉挺破败的，就是包括这个房屋这个窗户，它这个密封性什么的，这个比我们这西班牙真差太多了，差的很多。另外我们这儿还是干净，真的，我们这儿下完雨就有个别的啊，前一段下了一两场雨，听说是从北非，因为我们这儿隔着地中海，北非撒哈拉沙漠吹过来的，但有一点那个下完雨有点那个土，有点泥似的，那个颜色稍稍有一点浅红。平常你看我们这下完雨那窗户倍儿干净，就跟洗车似的啊。北京还是不行，北京即便没有政治方面的贪污腐败呀、权力过度集中这些问题，就是北京的环境也已经不行了。大家不知道注意到没有，就是在国内人拍的视频在油管上也能看到，不管是当然国内人一般不聊时政哈，可能就个别人像徐晓东之类的聊一聊啊，这个其他人也不能聊时政，就是说国内人拍的视频，不管是美食的还是旅游的啊，还是聊别的事儿的啊，只要一拍街景，不管是中国的北京、上海、广州、深圳，还是穷乡僻壤，那个天那个颜色，大家仔细看，凡是在中国大陆拍摄的视频，那个天的颜色都不对劲了，都已经不正常了。其实从零几年以后生下来的孩子，他们就已经伴随着雾霾长大的，他们可能意识不到应该一天一年当中大部分的时间应该是蓝天白云，他们从一生下来他们看的天就是灰色的，甚至白色的，甚至黄色的啊，有的时候那个颜色雾突突的，就跟那个叫什么，就跟那个鲫鱼汤啊，咱们中国人不讲究那个什么吗，叫什么，叫那个下奶给孕妇催奶的那鲫鱼汤，就那种说白不白那么一种颜色，就跟那牛奶色似的，真的可怜极了中国人。